上堵塞事故。在1975年以前，客货列车的正点率只有可怜的 68%， 整个铁路系统就像无头苍蝇一样蝇头乱撞，调度形同虚设，混乱不堪。而造成这一现状最大的原因便是铁道部的派系斗争。当时派系分为梯派和支派，什么意思呢？所谓梯派指的就是踢开革命委员会，支派就是支持革命委员会。当时的革委在文革时期就是属于那种什么都说了算的存在，连政府都可以不放在眼里那种。两派之间经常发生矛盾，甚至发生大型武斗。而当中全国的重灾区便是江苏徐州铁路局，因为当时的徐州铁路是全国铁路系统的极重要枢纽，有多处重要铁路在此交汇，所以徐州铁路局的内部矛盾显得尤其突出。在派系斗争下，铁路管理人员